这个撩，什么意思？转身撩裆，这技法不能用了，就这意思。哎，一转身，一个技法。然后朝阳手呢，朝阳手这样，这样发力，知道吧？对方来了一转，就发出去了，是这个发力，发力。然后打这个。 哎，很潇洒，对吧？真正传统应该怎么练？这样，这样子练，为什么？别要放开近点，练的时候往前做，要想要停住一个人，就往回，你看这个力就有了。需要通过这个力量，你看这个，你看练这个拧腰切胯的力量，咱们所谓叫单田立法。所以说，这一切格斗动作的基础，拳击。 拧腰切胯，往前打，抱摔，拧腰切胯都是这样，往前直接倒上去。